悟透宽容豁达舒适，生活的酸甜苦辣需要自己领悟，一旦悟透了，就会变得很沉默，耳不闻人之肺，口不言人之过，不羡慕谁，不嘲笑谁，在自己的世界里独善其身，在别人的世界里顺其自然。愿你我都能悟懂活明白，人最大的是心，最小的也是心。人若看淡再大的事，也伤不了你；人若计较再小的事，也能折磨你。为人处事中，多些宽容，多些余地，多些豁达，能让自己更加舒适，人生之路更加宽敞。做个有格局的人，能容言，容人，也能容事。